间出现了，然后为了拯救大家，就是会跟魔人啾啾对抗。那么7号车的主题是爱吃龟条嘎，这个不是熊猫狗的综合体，还蛮奇特的，对，很爱吃。那么8号车肥猫剁小，这个就是肥猫，这个是小强，长胡子，还蛮不知道什么意思。接下来9号车是胆小狗英雄，这是一只很胆小的狗，这是叫英雄，名字叫英雄。那么通常都会啊这样子的叫，通常在惊讶的时候，然后通常就是会去遇到一些问题，就会去拯救他的饲主，一个老太太叫茉莉儿。那么下一个第10号一样是Ben Nen，不过这里跟前一个有一点点不一样。那个之前是改版后的，这个是改版前的。它总共2个版本，但一样都是10个外星英雄，也是一样有改过。那么下一个第11号车也是阿甘妙世界的，对，这个这只脚很大，在动画里面它的皮也没出现过，就是那只脚，通常可以就像跨步一样跨越很大，但是不会阻止。下一个就是第12号车厢，是北上的方向，它一样是探险活宝，里面它是以阿宝为主题，对，这个就是在前面。那么外面介绍完，我们要介绍里面。一进去就会看到纯情的老婆在座椅走道上面，一体成手臂的，对，让人可以放松心情，醉汉很快乐的列车之旅。那么接下来就是它的上面的行李架，在座位上面那个行李架，依照每个车厢的不一样，它有不一样的贴图，就是这个是以Ben Nen为主题的，这个就是刚刚的肥猫斗小强跟内心小公鸡。那么这个大型，这个也算大型，这个餐桌是以天兵公园，这是另外一个主角。不过这个还蛮可惜的，这个就是在车厢的前面，不是每个座位都有。希望就是下次可以全都看，可以更进行比较好。那么接下来就是它的行李柜里面的那个壁画，贴在墙壁上面，这个也是以天兵公园为主题的。这个一样是不一样的地方会有不一样的，有些是全体小明记，有些是胆小狗英雄，完全不一样。每节车厢不一样，可以去探索。接下来这个是在厕所，厕所的改变就是其中一点，你就是可以在照镜子的时候可以看到这些，很有趣。依照它颜色的不一样，它要分不一样的厕所。在黄色的是在整张厕所可以看到的，蓝色是蓝色，黄色是绿色。那么下一个幸福餐厅，这是下一个。那么先讲壁画，壁画这个只结力鼠是在门旁边，它的壁画有大的有小的，大的就是整台列车的，小的就大概像这样子，旁边那个进去的门的那个按钮，就坐旁边这个，但这个虽然比较小，不
用接邮票，直接放在这个邮筒里面。高铁公司会免费帮大家寄出来，名不其实。那么重点，行程本次的重点，这一趟我们是把它可以称为三铁支线的旅游之旅、铁道之旅。那么何谓三铁？这边先介绍一下，这边的三铁就是捷运、高铁跟台铁。那么为什么三个铁会有支线？因为台铁我们这边总共要做2线，第一个是台铁的沙仑线，第二个是台铁的中央线。那么我们依照时间先后顺序先介绍一下。第一个就是我们建议你可以坐